iPhone 16用不了微信啊，真的假的？惊天大瓜，苹果和微信打得不可开交。根据小道消息 ，iPhone 16搭载的 iOS 18.2将不支持微信，大家呢必须在苹果手机和微信之间二选一。大家先不要着急站队了，咱们先来扒一下这个瓜到底是怎么回事儿。平时打车或者开会员的时候，你有没有发现苹果呢就是会比安卓贵那么一点？恭喜你发现了本次苹果腾讯大战的关键——苹果税。苹果的应用商店就像是苹果开了一家商场，入驻是免费的，但是你赚了钱以后要和苹果去分。根据苹果开发者相关文件规定，所有经由 App Store 产生的虚拟商品服务交易都必须支付30%的佣金。也就是说，你花了100块钱，对方呢最多只能收到70块。视频 VIP 会员、游戏月卡这些都算。所以你用安卓手机买的话，会比苹果便宜一截。你看，明明是一样的服务，苹果这边需要多花30%的钱才能买到。所以呢，用户和软件商都不开心，于是开发商开始钻起了空子。没有中间商赚差价的办法，还真让他们给找到了。有的机灵鬼把自己的充值入口伪装成游戏客服，大哥聊开心了，发个红包怎么了嘛？但微信不愿意这么做，他们打算直接绕开苹果，自立门户搞一个小程序游戏支付。一开始苹果为了让大伙都先加入进来，对这种行为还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的。但短短2年间，来自小程序游戏的收入暴涨了5倍有余。眼看微信赚得盆满钵满，自己却抽不到油水。加上现在手机嘛也卖不动，所以更加依赖软件上面的收入的苹果，就开始对于这种绕开抽成的行为零容忍。前段时间米哈游因为不服苹果的高额抽成，自己弄了一个米哈游支付中心，结果呢，苹果直接把米哈游社旗下的软件，比如说原神这样的大作全都给下架了，吓得他呀只能乖乖的听话。但微信是谁家的南山必胜客呀？什么时候受过这等窝囊气？于是他们决定针尖对麦芒，放出话来绝不让步。苹果这边呢也非常坚决，如果微信就是不听话，就暂停 App Store 中微信的更新，甚至不排除未来直接下架，也就是传说中的 iPhone 16可能用不了微信的说法。这一波大瓜大家都已经吃全了，虽然很多消息目前还都没有确凿的实锤，但大家也能看出来个大概。让鹅厂选择刚正面的最主要原因，肯定就是这30%抽成啊太高了。虽然很多人都不知道，安卓手机也有自己的安卓税，尤其是应用商店自营的渠道服务手游，抽成比例最高能到50%，但是优势在于能够节省高昂的服务器运营成本，这是苹果所没有的啊。所以游戏厂商相比之下反而更愿意选择安卓这边。而更关键的一点是，安卓手机并不一定非要从官方的应用商店里边装 app， 只要你自己找的 APK 文件，选择无视风险继续安装就好了，安卓手机厂商就1分钱都抽不到。所以你看，微信这要是从了苹果这30%，怎么看都是冤大头。相比之下，苹果在美国本土的抽成比例是27%，而在启动了反垄断调查的欧盟呢是17%，咱们这儿30%，属实是全世界最高的一档了，这有道理吗？划重点了，上面这几个区幅呢，不仅税率更低，对绕开苹果税的做法也从零容忍变成了贼能忍，允许第三方外链支付，这个呢就叫人善被人欺，马善被人骑。那么问题来了 ，iPhone 16到底能不能用微信呢？答案是肯定能啊！第一，最近也有辟谣消息出来，苹果和微信两边都矢口否认了这个2选1的真实性。第二，从逻辑上面来讲，苹果也不可能让用户2选1，大家换个手机用，无非就是不太习惯。但如果没有微信，那直接就是失联的问题了。这个简单的道理，相信任何一家手机厂商都还是拎得清的。当然，就算这件事情是假的，天下也没有空穴来风的事情。况且两方都眼睁睁看这个事情发酵的全世界都知道。辟谣表态也姗姗来迟，是不是先放出风来试探大家的反应呢？假如说某一方获得了一边倒的民意支持，那这个事索性就别让它真的发生了。这样的戏码大家已经不知道见过多少次了。最后最关键的一点，大家在这种情况下千万不要着急站队，因为2选1这种事情就等于把用户绑上自家战车，牺牲咱们普通人的利益来当武器，双方都是极其不尊重用户权利的。站任何一边都等于是被人卖了还帮忙数钱，是非常愚蠢的。最后咱们再来支持一波鸿蒙，在即将全面上线的鸿蒙 Next 系统当中啊，抽成的比例是0，你没看错，是0%。今年第一季度华为手机的出货量再次成为国内第一，现在大街上用华为的人已经快要比苹果还要多了，再加上对于软件厂商这么友好的政策，没有了这么高的抽成啊，消费者自然也能够得到实惠。所以无论是消费者还是开发者，就算抛开爱国情怀，都会更愿意选择鸿蒙这一边。